哎哎，你不会还没起床吧？快点起来吧！嗯，太阳都晒到屁股了，快点起床！嗯，哎呀，快点起床了，干嘛啦？嗯，不行不行，我们小可爱下叫也没用啊，快点，快点啦！嗯，不行，快点！哎呀，我刚刚运动完了，然后现在准备洗一洗，然后再吃个早餐。对，然后等你哦，快点哦。嗯，哎呀，但是今天还是第一次这样子。Morning call 还是有点害羞，但是告诉你一个小秘密好不好？哎呀，昨天是不是很累？然后是不是起不来啊？没事，今天会是一个很好的开始，因为。我听到你的声音，来吧，快点起床吧。嗯，今天也要加油哦，爱你哦。